我迄讲啊，你头前遮油花要伤济啦。你要即个站哦，油莫伤悬，后壁迄个油较强的啊。 你也有做这个调的动作啊？你要洗头嘛？你敢唔只练洗头啊？了这啊，海较贵啊，较大诶，像金星啊，这个洗头嘛，对啊，你徛这个啊，洗这个嘛，啊无就是要来拄啊好，你徛这个弄这个树头拄翘起来拄洗这个树头，弄个拄精灵悬起来，都唔免出力。 哦，对，啊，你快点，哦，对，我袂记住。我是感觉弄迄个树头拄啊好啦。
水哦，啊，毋搁跳一个，你若跳2个就起来啊。包括总来啊跳3个，啊，伊跳一个，搁跳2个，迄应该。 速度又无，伊跳袂起来。来，你尾仔头我迄个水呢，伫你弄伊啊，搁换起你呢？你敢知影？你骑安尼去，啊去到遐我直接我变我直直的，我去伫你敢知？本来要弄安尼去，我从要弄安怎管起你啊？叫我就过。 哎呀，迄塞袂起哩啊！你知影？嘛，迄无好骑的哦，弄迄个无好骑，拢起哩袂平衡，啊，拢歪去啊，弄去后啊，你人会落过来。弄去哦，我好甲只手无用，连啊架着。砍落来，砍落来啊！我甲你讲，砍较好，砍就砍后壁啊。哦。你砍后壁，你砍嘛，你起来起来，你砍嘛。 啊，歹起来，歹起来！哦，你看遐就来了。这毋是新的哦。对啊，哎呦，边边总台无讲要买。 哎，我买落去看家嘛。网路刚才，系啊。网路刚才这。啊，进前总裁无讲要一台。要下去就对吧？我们知啊，我对应该。电动脚踏车有了。哎，他说这个是电动脚踏车。网路你拍出去你无乖哦。来。哎，啊，恁咧骑边遮怎？啊，恁咧骑边遮怎？这是小跨车嘛。
当然无法度像恁个安尼啦。伊真正是下坡车，做偏步的，你下坡车，拢飞来飞去的嘞。安尼啦。迄一个电池骑偌久啊？2点钟有无？无啊吼。对啊，就一直骑时间啊。这运动，有啊。骑50公里的啊。哦，安尼会使。阮的油嘛是一档才50公里。我这个轮胎，看脚像脚，还不如像摩托车。你脚踏车伊这都无大，你要像脚踏车。多了，我就要看的样子像脚踏车。对啊，越野脚踏车进化的嘛吼，这算越野脚踏车进化。摩托车像踩的。现在更手动性的哦。扭力蛮大的呢。哎呀，莫大的扭力拢嘛足大，伊地速的扭力足强的。70几啊？跟摩托车一样，哪下坡车骑去了？跟摩托车一样。啊，较后轮呢？先动看动力无？可以的，那个动作可以拿这个当你们这种技术车在骑啊，国外也有。对啊，国外就是讲啊，嘛会当做骨头树的骑。飞啊，一飞嘛是啊下坡车用的。扭力大嘛，这技术的扭力拢足好啦，莫大的。啊那你要？他那个冲得很快嘛。你这咱要跳台上的这里哦。你要跳槽啊吼？你即马要跳槽啊？哎呀，跳槽。慢车唔掂。我来调我推。我要吃，我再上来。那叫大卫手。哎呀，你其实大卫是你也开始种嘛？无够，无电你要用砍的。哎呀。对啊，你配一个电池啊。最主要它就是吃电的，骑边仔这边哈，你呢骑这边试看嘛嘿，啊，到边仔这条啊还好啦，迄较惊啦。哦。啊，你啊这边到这边我还好，还是这边遮嘿。这个是无好骑，是有弯。哦。有处处够有弯，今日啊我无过处。嘿。你骑越野车是用骑对啊？骑另外迄边，迄树荫地啊。啊，迄嘛无好骑，有个所在，搁这几啊倍人呢。有啊，迄有个大家拢因拢骑到全高，迄都歹骑咧。阮即马阮遮就是因为这阮开发的，因无来骑，阮较无高诶，无因咧骑爬袂记，因会攀嘛，会攀空凳嘛，安尼要来大有无？攀的拢会有高，有高有所歹骑。啊，你讲落雨落去，水灌落来就变水时沟，啊，愈变愈大条啊。哇！迄台遐都长去啊！我看他领导放风，领导是放风要不啊？要行顶啊！哎呀，要野顶啊！什么野顶啊？
啊，要私人地要无你入去徛啊。哎呀，徛看嘛，徛边啊，这试徛啦，来就徛，哎啦，来就试啊，迄个啦。啊，恁咧轻就上街加演落啊，尔，顶摊落啊，尔。你要做啊？你可以徛呀。哎，收钱落来啊，好哩啊。无我这条哦，这做无，这你听我无。 水路对哦，水路哦，预计有对，就这个。伊无这个开关咯。哎啦，迄种细人坐啊，就试看卖，遐个有速度，拢冲下去应该有啦。啊，恁这去也无种纯下坡就这样。无啦，这无关多啦。轻松哦。对啊，这哪头头咧？有哦。啊，无你也徛悬的哦。 啊，轻松。徛边啊，这个啊，莫徛迄个上个，下下有速度应该会去哩啊。徛无速度啊。系啊。我觉得那个应该都可以。但是从这边夹。可以。越挤越喜欢。我这怕，这下袂歹我紧啊。喂，你要不要下台啊？ 你先边啊徛，你先边啊徛的啦，平常徛边啊，迄个感觉。啊，你拢我点面的吼。无啊，用那个，哦，你这无。敢若袂使诶。啊。 赶紧的，你爱赶，我毋敢讲伊袂当大困仔饲。咁咪去啊！你有啥车辆挂就去啊？你叫我抢的，应该拢会去你啊。只要你这车下好算啊，去啊！哦，这高野啊！你迄个人家冲，你个冲看卖，冲较紧，你个赶较紧的。嘿，一定爱赶。哎呀，你看过？无啦，我是叫伊边啊这个啦，等下徛这条啊，等下徛这条啊，哎啊冲较紧的啦，下骹就爱赶啦。你袂使去遐上咱慢车，讲去到头前较得水。水啊！哎呀，你若速度有够就去哩啊。系啊系啊，伊个量力足好诶。爱赶，你啊这条先调色，感觉一下。那你若无要叮当啊，你啊就到时来。是安尼就对啊。哎呀，安尼标图啊就袂去哩啊，鱿鱼啊袂去哩啊。搞遐感觉足惊呀。啊，鱿鱼啊。安尼看个还好呢。安尼袂去哩啊。哎，安尼也袂去，阮看啥安尼也袂去哩啊。速跑啊。系啊，你下骹就爱赶，你下骹迄个速度无够，去到中要赶袂有啊，袂出来啊。无你下骹就爱赶啊。我紧，等下无电，我过楼顶摕一粒。下骹就爱赶啊。没有啊，我来这边就是要找下坡的地方啊。但我穷下坡，我唔是穷家啊。另外一边。不要怕了，既然出来玩了，不要怕。这都无平，只要抓无啥会记得啊。哎呀，爱赶，一定下骹就爱赶啊，袂使无赶，无赶，伊个加速无阮个车较紧哦。哦。哎。
是只要是爱习惯了，爱习惯那个。无风哦，真的无。水哦，水啦，水啦，水啦。嘿啦，凉水要凉水啊。我来按那个安全帽要戴，安全帽要戴。OK 了，OK 了。不要害怕，你潜水哦。 哎，你下面就要加速了哦，这里就要加速了哦，你不要到前面才加速哦。老向我这里，水呀水呀水呀！哎呀，要有加速拢一定给你啦。伊迄袂使像我慢车会头前加速，安尼袂去。哎，关哪说就去。因为伊无开到自动吼加好空档啊。哎啊，所以讲你一直加啊。伊无开到自动当挂空档啊。 哎呀，以后都唔敢骑啊！轻松的，我唔敢骑，我唔敢骑。我刚来也是很怕啊，超怕的。哎，你骑去，搁骑着下坡啊！你看要选择倒一条较刺激的，骑着下坡啊！会啦。 来啊，来，骑！下啦。遐比这较难的啦，遐坡度比这较粗、较长的啦。你啊，入去校门口，伊个就会开始行，迄大遐就动的啊呢。 对啊，啊伊行，伊迄有个行，比这较长较行。哦。啊，拢即马拢就是水洗锅啊，规个拢高啊，无像阮这种平平的。哦。好啊，无惊要来行来啊，头前遐就做不。里面比这边还危险。较危险，你大遐，你遮危险几啊倍啦？嗯。 我袂甲你骗啦，毋是啦，遐过去迄边内底啦。对啊，因车恁大车迄入来拢，你无看迄影片，迄大牵车牵到迄个咧，大超架拢晕倒，爬袂去就袂去你地中，你就牵大车落来，要搁冲落来，搁冲到袂当像阮遮拢无够，你知影？有够甲无够粗，有够济啦。啊，而且因迄个长，遐个长度，佮拢比这个。 我们这个是，哎，啊，较长啊，有比这较惊。平缓的路线跟极限的路线。哎，对。有啊，伊啊嘛是有产业道路啊，直接咧骑到无意思啊。无可能。哎呀，无可能。啊，伊迄骑哩就怎一直骑一直洗啊。哎呀。啊，伊啊是较宽有够济，伊啊较大。那种它最后还接近垂直面。对啊。 无计啊，无爱较看嘛啦。行啊，要行来。对啊，这车重难的啦。
哎，好啊，我安尼来。你若速度有出来，拢起来啦。啊，伊迄速度无伊就会空转啊。就空转啊！你要看讲空转到就够啊。哎，看到边仔伊要冲过哦。因为阮这会当加速啊，阮有几仔是会当，嘿，嘿，啊，好啊，卖到未？啊，车行，因为迄个度有来，这个遐要。无啦，这头前徛早头前袂要紧，这个尔，这个较歹去哩，这因用砍的嘛砍过，会啦，砍会过啦，系啊。啊，迄个，行，会啦，这砍用砍的砍过，我嘛是遐落拢差不多只要用砍的吹空油较会过啦。迄规个拢头甲脚哦，啊足轻嘛。恁咧车要去得较好过，阮若重有无？弄迄个大风弄袂过诶。你先徛喺头前。阮这话个慢慢啊。系啊系啊，啊徛较紧较好按啊。啊，你先按过啊，这不一定很来，等。砍咧用砍咧也袂起来，用砍咧免。无你徛落啊对，徛落油水就起啊。下过啊下过啊，莫徛咧。徛一边啊，你甲刹起来就起啊。
来，来，哎，前面那小牛的。哦，你好，好。按这边，要出去啊，咱顶管洗一下。啊，这样冲起来。用头啊装。袂歹啊，会去啦。这边这条啊，这条。你先溜来，你先溜来。啊，这个弄一个落条。啊，头个下着我跳着。下车溜来时阵。啊，你这个透起。恁家有炸鸡丝？无炸鸡丝。这条。它扭力如果再大一点点就好。因为你袂当赶空速啊，迄个当弄较少啊。无多迄个瞬间，迄个无迄个爆发力啊。徛较出，站，是。好，来啊。
你有看有彩排的遐有无？哦，伊只车。遐外说行迄个。哎呀，还讲我倒手去哩哦。 安那吹嘿就嘿，啊，迄个早安倒去啊！啊，另外迄个早安头前去嘛？那也不管啦。无啦，头前迄个咧。啊，伊去徛入去啊，看哦。哎，哎。 啊，因头前有2台徛过啊！啊，咱衫迄个穿红衫无对无啊，迄个啊。对啊，伊也直直徛入去就无去啊。哎呀，有个人直接徛去哦。咱也无讲人啊。电脑路线。有啊，有啊，佫直直去啊，佫倒去头看遐啊。伊刚对头前迄只出去啊吧？哦，有对头前吗？ 有啦有啦，无啊，头前是伊啊，啊头前迄2只已经走足远啊咧。搁我伫遐等伊，恁2只已经无看伊啊咧。无啊，伊有我咱遮内无，咱毋知啊。啊，因为路还佫直直啊。我看有徛进去无？ 啊，遮无路，遮无路，安尼，安尼遮袂过啊，行，嘿。